我们刚才在节目当中看到的那个非常燃的唱跳，我可以的，其中一位表演嘉宾来到了现场。此处必须有掌声。3、2、1，来，欢迎王一博。欢迎新年好，新年好，新年好，大家新年好，我是王一博。刚才的那个在现场，你内心是一种什么状态？很激动，包括现在也很激动，因为是一首比较燃鼓励的一首歌。对，那个歌词真的特别打动人。我可以给我所爱的人幸福，我可以在未来成为自己，更好的自己吧。而且你看，一博就是我可以跳，我可以唱，我可以演，我还可以主持，还可以什么？尽量做到我都可以。真的，我都可以。其实这是我觉得对自己最大的鼓励，也是大家现在最希望那种内心燃的力量。我们可以去尝试，你不尝试，你怎么知道自己不能做到？是的。所以其实，在车满这个舞台上，每一次是不是你都希望能够呈现一个不一样的自己，更好的自己？是的，不光是在春晚的舞台上，别的地方的舞台或者我自己的一些作品上，我都希望每一次能够不一样，然后呈现相对完美的舞台吧。是的，确实舞台已经从我们看到的灯光璀璨的地方，然后到了小荧幕，到了大荧幕，而且走到了更开阔的天地，比如说即将开始的亚冬会，唱的主题歌，是的，对不对？主题歌叫《点亮亚洲》。大家也很多年轻人都是因为一博唱了这首歌，然后一博现在是亚冬会的一个形象大使，所以大家开始关注亚冬会有什么样的项目，今年有多少的运动员。对于做这样的活动，你自己是什么样的初衷？首先我自己很喜欢运动，所以也希望大家能够喜欢上运动，热爱运动。对这些即将到来的亚洲的冰雪健儿有什么寄语吗？希望运动健儿们能够保持好良好的心态，然后展现出最好的实力。因为说到实力，我真的觉得，做一个在自己的专业领域上不断突破的人特别难。像一博在2024年，其实有很多关于运动啊、探险的一些节目也在参与纪录片也在拍。这其实要求你具有绝对的这方面的能力去呈现，然后把你的爱好和这方面能力结合在一起，难不难？我觉得只要是自己喜欢的话，自己去选择去做的事情就不难。有热爱就不会难。你看刚才在舞台上，我就特别注意一博的这个唱跳的表现，就他这个虽然是在唱但是他的这个舞蹈的动作、身体的协调性特别好。因为我们知道你舞蹈很棒，所以有这样的基础，你的在冰雪项目上有什么特长吗？冰雪项目最近在接触攀冰。攀冰。对。这是一个挺新鲜的项目。拿冰爪跟冰镐，然后往上攀登的，有点像攀岩似的。对，可以。但是那难度系数高多了。对，因为它不像岩石，不像岩壁，冰会就是不是那么的固定。然后脚要踹到冰里很深，然后包括冰镐每一镐都要打得很深。需要很强的力量、耐力。为什么会去想挑战这样的一个项目？因为我是前段时间先接触了攀岩，然后就喜欢上了这种攀爬的运动，然后就想尝试跟这种攀爬、阿式攀登这种比较接近的运动多去尝试，多去体验一下。可是，在这样的攀爬过程当中，如果要是有一定的风险，或者这个技术难度过高的话，那会不会，我们要选择对这样的危险妥协一下？其实，只要了解了这个运动，你就知道这个运动为什么有这么多人可以去参与，是因为它有足够的安全性，当然也是有一定风险的。在攀爬的过程里，不断的挑战自己，你会收获什么？有的时候在攀冰或攀岩上会有一种跟自己对话的一种感觉，因为自己很孤独的在一个冰壁上或者是岩壁上那么高的一个海拔，很像是一种跟自己对话的一个过程。跟自己对话。因为每一步你都是要自己选择，你要不要相信这个岩壁，要不要相信这块冰，要不要相信它这个冰镐，要不要相信自己做出的这个选择。而且做出了就不能后悔，做出了就只能向前。对。在当时就是会专注于你正在做的这项运动，还会想别的吗？很难去想吧，因为再讲就想多了，因为攀冰它一种是比较很安全的一种攀爬方式，一种叫先锋攀。如果在先锋攀的话，会有很大的风险，那个时候可能想的又会不太一样。
所以你现在已经开始尝试这个先锋攀了。已经试过几次了。哇，其实这个过程，当自己跟自己对话的时候，其实就是要面对可能曾经稍微有点怯懦的自己，或者也许也想不了那么多，想不了那么多。然后当你这个不断的在升级的过程里面，让你自己会完成一个什么样的蜕变？蜕变我自己也不知道，但是很享受这个过程。他们说有的时候滑雪、冰雪项目，对，是的，很有成就感，很享受啊。享受是什么感觉？就是开心。其实在这个享受的过程当中，就是实现了自己的拓展，自己全方位的这种拓展。而你刚才看到一博那个笑的那个很开心的样子，沙尘刚才在你来之前就跟我说他其实看了你特别多的海报，然后好像笑的不是那么多啊，说我们今天在演播室里能不能让那个一博开心的笑一下？你看当时他说到他喜欢的运动，刚才看到多么开心和特别灿烂的笑。对，其实一博今天来到我们的演播室，其实对于很多的年轻的观众来说，可能你对于他们的祝福和你对他们的鼓励都会很重要。因为每一年嘛，我们大家都在不断的去挑战自己，然后去完成一些自己想做的事儿。有可能这一年没完成，对吧？因为生活不会十全十美，人生总会有一些挫折和困难，大家都需要在这儿鼓劲儿。所以我们的节目也是每一位嘉宾都会来这儿给大家鼓劲儿。新的一年我们要怎么往前走？你有什么特别想跟大家说的吗？对于我的话，我觉得我会主动去选择我自己想做的事情、喜欢的事情，然后只要喜欢，就会努力的去完成。还有什么要攀登的高峰吗？目前没有计划，但想慢慢进步，因为这毕竟还是一个有风险的运动。在运动上可能是攀岩是开启了一个新的模式，那在你的艺术道路上呢？也会一直努力进步吧。有没有特别想去突破的，或者要去你看到的要去登的那个山？一步一步来，还没有目标。对，因为脚踏实地的感觉才是最踏实、最好的，是吗？这也是一博送给所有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尤其是年轻的观众，就是走好自己的每一步，踏实走好每一步，其实你的未来的风景就会越来越美。对，就更持久一些，就像攀登一样，打好每一镐，这样就会每一步都很安全。我能再问一个细的问题吗？就是这个攀登的这个长度一般会有多高多远？对于攀冰和攀登，都是根据山峰和冰壁的地貌不同，而决定的，但基本上都会在20-30米以上吧。20-30米以上。你现在征服过的、挑战成功的最长的距离大概是？就是攀冰来说，爬过，但是我是顶绳爬的，顶绳就是相对安全的一种攀爬方式。顶绳爬的是60-70米，然后先锋的话可能20-30米左右吧。哇，需要这个耐力很强啊！真的是，对，就是几十米的时候，可能人生都会有一个极限啊。有很多小技巧需要放松，要学会放松。其实我们问这么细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够通过其实一项运动里每一个人一点点去克服，然后一点点往上走，就很像我们的人生，其实就是一场长跑，对不对？走好每一步，然后去瞄准下一步，这样你未来的脚下的路会越走越宽。对，是的。所以我们也把这样的祝福送给一博。谢谢。对，在这条你专注的路上，能够每一步都走得很扎实，然后每一步都能够有一个小的目标实现。谢谢。谢谢一博，谢谢。喜乐安宁中国年，我们带大家看春晚，其实也聊了这些春晚的嘉宾，他们每一个人在生活当中的体会。哎呀，生活是一杯无味的水，幸福是沉在水底的糖，让今天的甜蜜再多一点吧。